的隔离期开始松绑缩短，那如何避免疫情扩散？为了要让防疫跟新生计并重，我们台湾模式今天展开更进一步的松绑，就是要便利大家好生活。不过也特别要提醒国人同胞，在方便之下一定要更加强打疫苗，更遵守防疫规范。打疫苗，我们为了鼓励更多人来打，让覆盖率增加，尤其是看到香港因为高龄没有打疫苗，以至于受到相关的危害，而凡是有打疫苗的，它的风险就比没有打的降低十几倍。所以早上我特别召开扩大防疫会议，专家建议给高龄者打疫苗是最有效的，请高龄者一定要来打疫苗。那今天我们会有优待的优惠的鼓励措施，指挥中心下午会宣布。另外松绑后虽然期间缩短，但自我管理所要求做到的，包括快筛等，务必要做到。如果有不遵守防疫规范，那一定要严查严办。台电检讨报告是否已经送达？那主因为何？那院长已经看过了吗？今天经济部应该会交出报告，那我整天都在外面，但我一定会连夜把它处置。